大家好，我是 Elton， 今天和大家分享在 SenseOS 下如何安装 Docker。 还不知道怎么安装 SenseOS Streamlight 的，可以点击视频右上方的链接去看一下我之前的安装教程。如果我的视频内容对大家有帮助的话，麻烦帮忙订阅 DV 分享频道，给个点赞，谢谢你们的支持。接下来开始今天的分享。首先打开 Docker 的官方文档，我们根据官方文档的安装步骤来安装。先来看一下上面的安装前的一个准备。第一个，你要确定你的操作系统版本是在 SenseOS 7.8.9 三个大版本当中，归档版本和测试版本是不被官方支持的，而且你的系统必须把 SenseOS Extra 的存储库给启用了，它默认是启用的，但是如果你把它禁用掉的话，你必须先把它重新启用。第二个，你要卸载旧版本的 Docker， 旧版本的 Docker 包名叫 Docker 或是 Docker Engine，如果你安装过它的话，你必须把它以及它相关的一些依赖包给卸载掉，不然的话会有冲突。新的 Docker 包名叫 Docker-CE， 也就是开源的社区版本。我们先来执行一下这个卸载的命令。卸载完成之后，我们看一下下面的一个安装方式。官方提供了三种安装 Docker 的方式。第一种是通过 Docker 存储库去安装，这种方式是官方推荐的，也是我们最常用的一种安装方式。第二种是下载 RPM 包，然后手动去安装，这种方式比较适合没有网络环境的服务器去使用，一般我们很少使用这种方式。第三种是通过 Docker 官方提供的脚本去安装，这种方式比较适合测试环境以及开发环境，通过脚本去安装，它会把最新版本的 Docker 给安装上去。如果你需要安装指定版本的 Docker， 你可以使用 Docker 存储库去安装。今天我会和大家演示第一种和第三种的安装方式，第二种比较少用，我就不和大家演示了。接下来看一下下面的通过存储库去安装 Docker。 首先，官方文档是通过 YAML 来安装的，如果你的系统版本是 SenseOS 7，你可以按照官方文档来使用 YAML 来安装。 SenseOS 8开始的系统版本已经自带了 DNF 包管理工具，当然 YAML 也是可以使用的，今天我会通过 DNF 和大家演示。 YAML 和 DNF 大部分的命令都是相同的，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选择使用哪一个。首先需要配置 Docker 的存储库，如果你是通过 YAML 来安装，你需要先安装 YAML Utils，通过 YAML Utils 提供的 YAML 配置管理器来添加 Docker 的存储库。因为 DNF 已经自带了配置管理器，所以我就不需要安装了。通过 DNF 的 Configure Manager 添加一个存储库，刚刚 ADD 杠 REPO 指定存储库的地址，我这里的话就直接使用官方的存储库，大家也可以使用阿里云提供的一个 Docker 镜像存储库地址来提高这个下载的速度。添加完成之后，查看一下存储库的列表，我们就可以看到这里的话就会多了一个 Docker-CE 的一个存储库，接下来就可以安装 Docker 了。Docker-CE 是 Docker 的引擎， CLI 是 Docker 的一个客户端， Container 是容器相关的，最后安装一下 Composer 一个插件。安装完成之后，我们启动一下 Docker。 查看一下 Docker 的版本，我们现在安装的 Docker 版本是 20.10.22。 接下来运行一个 Docker Hello World 容器去验证一下 Docker 引擎是不是正确被安装。 Docker Run 指定 Hello World 容器，
可以看到它这里已经打印出来，已经正常工作了，就代表我们的 Docker 已经安装成功。接下来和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安装指定版本 Docker。我需要先卸载刚才安装 Docker，再和大家演示。先停止 Docker 的运行，然后列出所有已经安装的 Docker 包。通过remove 命令把上面列出的所有安装包给卸载掉。如果你需要完全把 Docker 给卸载掉的话，你还需要把 Docker 的镜像目录和容器目录给删除掉。它默认是放在 var lib 然后 docker 下面，然后把容器目录也删除掉。接下来列出所有可用的 docker 版本，这个参数的作用是显示重复的包，也就是把不同版本相容包名的都列出来，如果不指定它默认只会返回最新版本的包，然后通过说命令杠 R 反向排序一下，可以看到这里列出来所有可以安装的 Docker 版本。我们刚才安装的是 20.10.22 这个最新版本，现在我安装一下 20.10.20 这个版本给大家演示一下。然后我们指定这个版本号，商贸前面是不需要的，大家注意一下，客户端也需要指定这个版本，容器还有这个 Docker 这个 Compose 插件是不需要指定版本的，默认安装最新版本就可以。这里打错了，安装完成之后，我们同样启动一下 Docker， 然后查看一下 Docker 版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安装 Docker 版本已经是 20.10.20 这个版本了。然后接下来我们同样启动一个 Hello World 容器去验证一下，可以看到同样是正常工作的。通过存储库来安装 Docker 就和大家演示到这里，接下来和大家讲一下通过官方提供的脚本来安装 Docker。 同样我需要先把 Docker 给卸载了，卸载完成之后，我们看回官方的文档，它下面这里提供了脚本的安装命令。这里是通过杠 O 参数把脚本先保存到本地下来，然后再来执行的。我这里的话就直接运行了，把前面这部分拷贝下来。通过标准命令杠 S 参数，把前面的输入流作为这个命令来执行，然后起一个名称。它这里还提供了一个镜像库的参数，如果你的服务器是在国内的话，可以指定 GetMail 参数。指定阿里云的存储库来提升这个下载速度。我这里的话就直接用官方库，我就不指定了。然后直接执行这个命令就可以了。脚本执行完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控制台打印的 Docker 的版本信息，可以看到脚本默认同样是安装最新版本的 Docker。 接下来我们把 Docker 启动一下，
同样运行一个 Hello World 来验证一下。可以看到同样是没有问题的。到目前为止 Docker 的安装已经讲完了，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配置阿里云镜像来提升容器的下载速度。首先我们打开阿里云的帮助中心，点开左边菜单栏的容器与中间键，点击容器镜像服务，在上锁和快速入门这里有一个官方镜像加速，我们点开，这里就是它的一个配置一个说明文档。首先我们需要获取一个镜像的加速地址，需要先注册一个阿里云账号然后登录，我这边已经提前登录了。点开登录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个镜像工具，点开这个镜像加速器，然后这里的话就是有一个加速地址，我们选择这个 SenseOS， 把下面这个命令拷贝下来，然后我们回到我们的控制台执行就可以了。执行完成之后，我们通过 Docker 的 info 命令查看一下当前的配置信息，可以看到它下面这里已经把阿里云的镜像给配置上了。我们随便拉取一个镜像来测试一下，我们拉取一下 Android 的镜像，可以看同样是可以拉取的，就证明我们配置已经没有问题。接下来和大家讲一下如何配置非 root 用户直接管理 Docker。 某种情况下普通用户是不能直接管理 Docker 的，因为 Docker 的守护经常是绑定到 Unix 套机制上而不是 TCP 端口上，某种情况下只有 root 用户才拥有套机制的权限，其他用户只能通过 sudo 来使用。首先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Docker 用户组，其实 Docker 在安装完成之后就会自动创建一个 Docker 用户组，我们可以看一下，可以看到我这里它其实已经自动创建一个 Docker 用户组了。如果你没有的话，你可以通过 Group Admin 去自己去创建一下，因为我这里已经有了，所以它这里报了一个已经存在一个错。接下来我们需要将这个用户添加到这个 Docker 用户组下面，通过 usermod 命令指定杠 A 大写的G参数，杠 A 的意思是追加一个用户到组， G 大 G 是通过这个组名来添加，我们需要指定这个用户组也就是 Docker， 然后填写一下用户名，我这里的话就把我当前这个 Elden 这个用户添加到这个 Docker 用户组下面。添加完成之后，我们需要退出，然后重新登录一下。我们重新执行这个命令，就看到我们已经正常能管理这个 Docker 了。今天分享的内容已经全部和大家讲完了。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最后，大家记得订阅和点赞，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